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。打嗝。佩奇、乔治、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。妈妈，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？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。乔治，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。乔治果汁喝得太快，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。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？不行，乔治还在打嗝呢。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，妈妈，你好了吗，乔治？好吧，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，但要照顾好乔治。乔治和佩奇最喜欢在花园里玩了。乔治，现在我先来扔球，你一定要接住它才行哦。乔治，不要再打嗝了。乔治，现在轮到你来扔球，由我来接住球了。乔治！哦，糟糕！乔治的打嗝让他们没办法玩了。乔治，我知道怎样才能治好打嗝，你就照我说的去做。你在按摩肚子的同时挠你的头。很好，你的打嗝治好了。佩奇治愈打嗝的办法看来不太管用。乔治，你的动作不对。我知道另一个办法能够治好打嗝。首先，你要上上下下跳3次，摇单腿，然后再上下摇晃你的手臂，还要把舌头伸出来。现在呢，把眼睛闭上，再快速的转圈圈，要做3次。佩奇的新办法还是不管用，乔治现在还在打嗝。我知道了，想要治好打嗝，那你就必须要受到惊吓才可以。乔治，我要来吓唬你了，但是你要记住，这只是一个游戏，是为了让你不再打嗝。一定要记住哦，我只不过是假装来吓唬你。佩奇，和乔治玩的时候不能这么粗暴啊，他还那么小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只是想让乔治能够不再打嗝。乔治的打嗝治好了。这时爸爸来了，带来了2杯果汁。乔治，你喝得那么快，等一会儿又要打嗝了。不过我可比乔治要大多了，所以我可以想喝多快就喝多快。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。
这是个阳光灿烂的日子，佩奇和乔治在骑自行车。这只南瓜不错，猪爸爸。猪爸爸对于自己的南瓜非常自豪。南瓜是我唯一能种的东西，这可能是因为我喜欢吃南瓜派。快点，乔治！丹尼、苏西、瑞贝卡。佩奇和他的朋友小狗丹尼、小羊苏西和小兔瑞贝卡一起在骑自行车，乔治在骑他的3轮车。看乔治骑得好慢呀！我们比赛，看谁最快到南瓜那儿。如果要骑到南瓜那儿，那我们一定要非常小心，千万不可以撞上去。如果我们把南瓜撞坏了，爸爸一定会很伤心的。别担心，佩奇，比赛开始。佩奇和朋友们比赛，谁能最快骑到南瓜那儿？嘿，小心我的南瓜！好的。佩奇，小心一点，别撞到南瓜。对不起，爸爸。你们看乔治，他骑得好慢啊！他现在骑的还是儿童自行车呢。你的也是儿童自行车啊，佩奇。你的车子两旁也有辅助轮。我骑的自行车可没有辅助轮啊。我也是。还有我。我们一起骑到山顶去。你要一起去吗？不了，我想我就待在这儿。一会儿见啦！再见。佩奇现在希望自己的自行车上没有辅助轮。爸爸，我不想在自行车上装辅助轮了。你没有他们能骑好吗？是的。好的，佩奇，那就把它们拆掉。猪爸爸把自行车后面的辅助轮拆掉了。你确定你骑自行车时可以不用辅助轮？是的。可你之前从没试过。我可以的，我可以。一点都不好笑。没有辅助轮的自行车挺难骑的。需要帮助吗，佩奇？当然需要，爸爸。那好吧，准备好，坐好了，骑吧！不要放手啊，爸爸！别担心，我会保护你。你做得非常好，佩奇。抓紧了，爸爸！你继续踩踏板。佩奇能自己骑自行车了，不需要辅助轮了。爸爸，你怎么放手了？你已经一个人骑了很久了，知道吗？真的吗？你真的骑得很好哦，佩奇。是吗？哦，我真的做到了！看我，快看我！我真的会骑2轮自行车了！丹尼、苏西、瑞贝卡，你们看，我再也不需要辅助轮的帮助了。你们看呀，好棒！我们比赛骑到南瓜那里去。来喽！小心，小心，我的南瓜！我马上就要赢了。佩奇没有看前面的路。哦，糟糕！佩奇把猪爸爸的南瓜给撞碎了。对不起，爸爸，我把南瓜撞碎了。不要管南瓜了，只要你没有受伤就好了。但是记住了，以后骑车要看路哦。我保证，我一定会看路的。好了，既然南瓜都已经碎了，我可以用它来做南瓜派了。我喜欢吃南瓜派。因为猪爸爸种的南瓜非常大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吃到南瓜派了。真棒！